喂喂 ，Good morning, Lucy， 最近怎样？现在你看到后面呢，就是香港大学，没错，今天我们就是说香港大学。上一年我在香港大学当助教，当了一年，教那个经济学的硕士。今天刚好有空回来走一走，看一看香港大学有什么变化，然后再跟你聊一聊，其实在大学工作呢是什么情况吧。但是先去吃饭，这里就是很明显香港大学很signature的地方，但是我其实很不熟悉这里，因为我工作的地方都不是在这里去。等一下再带你走一走，看一看吧。Fuck。吃饭的地方没有开，这里是吃素的，然后没有开，干，所以又要走另外一边。我很饿耶，看一看后面的 building， 这里是买收分裂的，它现在当然是没有开，因为是星期天，然后疫情的关系，你看现在整个大学也没有很多人。吃饭的时候就跟你们说一说吧，香港大学里面很多都是一家餐厅承包的，不然的话就是好像我这些小餐厅它自己独立的。像我那个时候去新竹清华大学的时候，它那个地方是有一个 food court， 在香港的话就会没有，这个也是运营模式是有一点不一样嘛。然后大学里面呢，常常有很多不一样的地方可以给你散散步，常常工作很大压力的时候，然后就会觉得 take a break， 然后就走在这里看我觉得很神奇的东西，就是他们。然后还有他们超级多乌龟，这里可能是延伸我看过最多乌龟的地方，就在这里。其实有没有人知道乌龟跟鱼是可以生活在一起的吗？当然可以啊，但是为什么可以啊？他们不会打架吗？我真的是很认真问的，真的是可以看一整天。我们左边后面呢是以前纪念那个天安门事件叫国殇之柱，现在香港的情况，大学直接要求把那个柱直接拿走了。在香港大学有关于民主的地方也好像全部也没有了。以前我吃饭的时候还会每天看着它，然后现在再回来的时候已经变了。一年过去了，然后现在香港已经变了很多。虽然说之前是2019年是社会运动，2020年开始疫情，然后就看到现在2021年，其实大学也变了很多。这里以前是香港大学的学生会，但是现在香港大学已经不承认学生会的地位，很多家香港里面的大学也没有学生会了。如果一家大学没有学生会，那又是不是大学呢？学生会是我们学生自己投出来的，然后他们也不承认他们的地位，把很多他们的资源也拿掉。2021年真的变了很多，然后以前这些后面的玻璃呢，贴很多他自己想表达的东西，然后现在他也清光了。是的是，就能贴的就只剩下这些，叫你扫那个，就是我们是叫什么安心出行，跟你说要打疫苗，真的变了很多。这里呢是以前香港大学的民主餐，然后有一天晚上有人进来，然后把这里里面的东西都拆掉，拆掉以后，然后很多人在贴了，然后居然学校不承认他这个地方从学生会里面收起来，然后就变成这些花花草草。这里就是我平常会吃 lunch 放松的地方，然后就是通常是旁边买一个 subway， 就是看着这个风景，然后就吃 subway 休息一下，然后就继续工作。好处就是这里是很放松，然后跟你的 coworker 在这里，然后说一些有的没的，然后就很爽啊。但是是那么多年呢，我也只是走这里走过两次，应该是有一天晚上吧，然后第一次我刚来的时候就走了这里。现在是第三次，其实是也没有什么特别好拍，但是是不错走路的地方吧。然后我这里呢，就是他们说的民主餐，上一年进来的时候他已经拆得八八九九了，但是问题就是很 sarcastically， 为什么民主餐里面是没有东西呢？他已经把主要的东西也拆下来，然后他也 set 一些 rules， 让人家基本上是不可以贴在上面，或者说应该也没有人会 risk 会贴在上面，就算贴了也会拆下来。所以最后民主的地方我们在这个大学里面也很难看到，如果没有学生会这些地方也没有了，那大学可能就学我也不知道怎么说。
洲这些大学，或者是香港里面的大学就比较特别吧。所以当大学助教呢是做什么的呢？最主要呢其实是 grading， 这是改学生的卷子。你们上课也知道 lecture 是教授教的，然后剩下是有一些我们说 tutorial or seminar， 我就是负责教那些 tutorial and seminar， 基本上就是用 lecture 教的东西出一些题，然后就让他们做，做完以后再讲解，然后再帮他们 revise 一下。这个就是两个最主要的 duty 要做。还有其他的就是 administrative support， 就是叫教授有什么就会找你，然后回学生也会找你，然后 upload 一些东西有时候也要找你，学生考试然后你要 set up 那个 Zoom link， 那个 Zoom 然后就是监考 invigilate， 有时候学生会有一些问题，然后有 office hour 让他们问不明白的东西。虽然我比较推荐是直接找教授问就好了，但是有一些学生我知道他们是有些很怕教授，然后或者是觉得是自己没有学过，所以就会去问我比较普通基本的东西。因为进硕士很多时候本科也不是同一科，所以他们进去的时候是没有 background 的，然后很多时候跟不上就会找助教来问很多不一样的问题。也有学生会问我一些 career advice， 然后留在香港啊，谈很多有的没的关于香港的东西啊，这些我是蛮喜欢的。如果帮到他们，最主要也是这些，剩下的话忘记就算了。那我们现在就继续看大学还有什么不一样。这个位置后面呢，以前就是写了一些关于悼念天安门事件的字，然后现在他就把它拆掉，然后再加一些花花草草，然后就挡住人家，不能让他们再重写。这个就是最后一个改变。这个位置是我每天走过，以前是吃饭也是走这里，然后就看到，但是现在已经没有了。喂喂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这个是香港大学的 main building， 但是现在是给人家 vaccination 了，所以我就不能进去。我知道今天呢，我拍得很没有力气，也很没有能量，因为我看到这个改变很慨叹，比较沉重吧，但是希望你们就看到这个不一样的香港大学，看到那些改变现在是怎样，然后也知道一点点在大学当助教是什么感觉，什么有什么事要做。如果你们想要进去当这个工作的话，也可以问一问我啊。好吧，我们就好吧，我们今天就到这里，记得 like and subscribe， 我们下一个影片见。